日前，演员周海媚不畏惧高原反应，也不要出场费，前往攀枝花出席公益活动。她表示：“我是带着感情来做公益的，并捐款20万助力慈善事业。”当天，周海媚身穿黑色长纱裙，搭配红色高跟鞋，妆容精致、高贵典雅，举手投足之间透露着优雅，散发着知性美。对此，网友纷纷为心有大爱的海媚姐点赞留言。无所畏惧，坚持公益，人美心更美。老大，心地善良的人一定会有福报哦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